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彩绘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我就要带你们去在 Lombok Bay 的这个 Proboscis Monkey Sanctuary。这个地方是离 Sepilok 大概半小时的车程这样子哦。Terlalu banyak, jadi memang dorang现在我在那个 Platform A 看完了那个 Proboscis Monkey 咯。Platform A 的 feeding 时间是9点半跟2点半。是建议你们来这里的话，最好是租车或者是有自己的车，因为它是在一个游中园里面的，然后那个游中园还蛮大的。如果你要走路的话，就会很晒、很累、流很多汗之类，很不舒服啊。所以如果有车的话，就可以驾进来。从 ticket counter 你要驾进来，Platform A， 然后再从 Platform A 你要驾车去 Platform B 这样哦。它这里面都有说，好像arrow 跟你讲 Platform A 在哪里 ，Platform B 在哪里这样啊。然后刚刚我是第一个到 Platform A， 然后那些猴子应该是怎样讲呢？就是在等待 feeding 时间，然后就竞争哦 within 他们的全部那些 monkey group， 然后他们就会在那个板那边跑来跑去，然后发出很大声的声音，然后就有一只从我面前跳过，吓到我。然后我本来想转身就回了，结果那个 staff 就跟我讲，不需要怕，只要你没有说去动他们啊，走靠近他们啊，他们不会特别攻击你的。那个员工还有跟我讲哦，就他们会发出很大声的声音，是因为他们觉得自己被 challenge 的时候，他们就会做那个声音来 challenge 回去这样子哦。然后那个 staff 讲他们喂他们 pancake without sugar， 我就觉得很 cute， 动物也要 prevent diabetes 啊。我现在从 Platform B 出来啦，看到Proboscis Monkey， 然后还有 Hornbill。
他们讲还蛮幸运的啦，可以看到 hornbill。可是我就有点伤心，因为我没有看到另外一种猴子。这里还有另外一种猴子是叫 silver leaf monkey， 它是好像黑色、灰色这样的毛啊，然后它的孩子是橙色毛啊，好特别。然后我就上网 Google 了一下了，为什么 baby 的 silver leaf monkey 是橙色毛，然后 adult silver leaf monkey 是黑色的毛。然后 Google 是讲，因为橙色的这个颜色就很鲜艳嘛，这样子妈妈在 explore forest 的时候就不会弄丢它这个 baby。然后通常那些 predators 都是orange green 色盲，所以那个小的那个 baby 橙色在那个青色的叶子里面。通常那些 predator 就看不到哦，因为他们色盲。然后当这个 small 的 baby silver leaf monkey 长大了过后，它的毛就会慢慢变成黑色，证明它已经长大了啊，是一个 adult 的 monkey 啊。这个 platform B 的 feeding 时间呢是11点半，还有4点半，所以这个就是我 Labup Bay Proboscis Monkey Sanctuary 的半天之旅啦。谢谢你们看我这个影片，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，拜。